到了，等我一下，马上。多少钱一把？15。好机智啊你，居然有伞！那是他。走吧。哎，这好像是咱们两个第一次正儿八经的逛超市。可不是嘛，上次还是因为别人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以后机会多的是。哎，你吃过麻食吗？那个不是叫猫耳朵吗？这你也会做啊？这难度很大。之前留学的时候，室友是个陕西人，我跟他学。那你厨艺这么好，也是留学的时候学的？你没听说过那句话吗？出国以前，人家以为你在新东方学的英语；出国以后啊，人家以为你在新东方学的厨师。我的厨艺跟你比起来啊，就堪比在蓝翔学的挖掘机。那下次你挖一个给我看看。哎，你要不要吃酱菜啊？我想买过去当早饭。别！这种东西我在家腌了好多，比这个好吃多了。你要是想吃的话，随便拿。你还会做酱菜？我以为医生只会养生，从来不吃亚硝酸盐过剩的东西。怎么不吃啊？以前有个同事一边啃着泡椒凤爪，一边给我分析里面的化学成分。还有，汪曾祺曾经说，人要吃的宽一点、广一点，什么南甜北咸、东辣西酸都要尝试一下。医生也是如此，吃的宽一点、广一点，对待生活的心态也会宽和一点。有道理。差不多了吧？我回家给你做麻食配酱菜，你还想吃什么？我不行，我还有好多工作没做，晚上要回去加班。我呢，只配吃这个。你这是见缝插针跟我约会啊？对啊，我答应你的事情就一定会做的。又是跟那个什么上官老师，你现在陪他的时间可比陪我这个正牌男友时间多多了啊。上官老师呢是这个案子的代理律师，而且这个案子是我亲自拿下的，无论如何都要努力做好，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正牌男友一定会支持我的，对吧？对。谁让我的女朋友这么优秀呢？看你履约的份上，我送你去吧。